们要去旅行了。这一次的旅行呢，我们会去 KL， 然后这一次的旅行呢，也是有特别的意义，是什么呢？要庆祝爸爸的生日。OK， 我们现在要出发了 ，Let's go！ 欢迎来到我的圈 movie。这次还有谁跟我们一起去？咪他们。所以现在我们驾车喽，要去咪他们了。哎呀，琪琪跟仙仙，你到了，我们到了咯，然后我们来到这一间寻梦花园，在怡保的。Hello， 现在我们要做什么？吃东西。我们现在选了东西的，现在拿上去吃哦。然后现在姨姨在选哦。Hello， 你们要吃什么？你看那边有炒饭，有什么你们可以选？那琪琪要一个，谁谁要一个？到这边。我们来 KL 的第一餐。我们。两位小朋友，
你们是怎么回事？很冷呢。OK， 我们现在要走回去了。啊，我们终于回来了，萱萱感觉怎样？来，现在大家来我们的房间聚一聚哦。OK， 拜拜，哥们。今天是第二天。我们吃早餐了。我吃饱了，这个要去走走路。我们现在要带他们去大摩诺哟。没有做过呢，你也没有做过呢，那我们一起做啊，等下，耶，要做了，要做monorail了。那现在在等着，走进去。走了，感觉呢？什么感觉？Petrol size 咯。